大师，看您在舞台上哇，指挥真是太好了！你希望大家有机会去到现场欣赏陈美安大师的这个指挥。当然，您是陈美安大师呢，是孟菲斯交响乐团的艺术总音乐总监呢，您也指挥芝加哥小交响乐团，同时还有客座其他好多的乐团。对，我的career就是从两年前就开始，连我的经纪人都非常的讶异，所以我现在每年大概指挥二十几个客席的乐团。好吗？那么这次到洛杉矶来指挥了三个，指挥了几个高中，还有初中的，给他们给孩子们上大师班的音乐课。那么当然星期六的演出，现在跟Pasadena交响乐团也排练过了，觉得这个乐团怎么样？啊，这个乐团真的是很宝贝，因为他们有许多是 LA 地区水准最高的 freelancers， 因为他们很多都是帮我们叫 studio musician 录制 TV 的节目，所以他们的水准非常的高，所以我就觉得哇，非常难得可以跟这样子的 musician， 且像我们排练的时候，他们非常的友善，所以我非常期望礼拜六的 magic。 好，那么这今天节目要结束了，要想问一下 Maestro 大师，您的还有一些什么梦想？我的梦想就是可以借着音乐去touch 别人的 life。那还有一点，很多亚洲的听众，我如果可以今年走这么远。 实现我的梦想，其实我相信很多人都可以，要自己要相信能够达到那个自己的梦想，还有就是要热爱自己所要做自己所热爱。好的，好，祝你演出成功，生活幸福。谢谢 Maestro， 我是卓磊，感谢收看，再会。